今天给大家讲一下几种避孕套的使用方式，其实都是错误的。大多数的人都使用过避孕套，但是有的人还是没有全面的了解它的用途和功能，它的学问也是有很多的。关于使用的细节和常用的几种错误的方式，下面给大家讲一下。第一种，有的人他会展开以后再佩戴，这样是不对的，因为它容易导致破损，失去它的作用。再一个就是里面容易进去空气，表面的润滑剂就容易会抹掉。正确应该是先戴上再展开。第二种是有的人发现使用的时候戴反了，还过来以后再继续使用，这样也是不对的，因为它容易起不到作用，我们应该扔掉以后重新拿一个。第三点就是前面没有留一定的空间，在使用的时候我们要把前面的空间捏一捏，排出里面的空气。使用的时候也不能够拉平，否则的话也起不了很好的作用。第四点的话，就是有的人喜欢和脂溶性的润滑剂来合用，它会和乳胶发生化学反应，不建议使用。要是使用的话，就用水溶性的润滑剂一块应用。第五点就是使用的时候要看一看套套的颜色，优质的套套它应该是乳白色的，中间略带有黄色，质地比较均匀，没有发现沉淀物和褪色的现象。用手触摸的时候也有清爽不粘不染手的感觉，否则相反的话就是劣质的或者是时间比较长了的避孕套。第六点就是功能太多的避孕套，比如说市场上面有发光的、带有香味的，这类型的都是后期添加了化学成分以后，长期使用的话对我们人体容易产生过敏反应的可能性。